你曾经寻找我吗？荷兰人是1624年来到大原这个地方，然后兴建了热兰遮城。可是呢，西班牙人紧跟在后。2年之后，1626年呢，他们就来画了一张那个埃尔摩沙荷兰人港口图。这张图呢是以台江为中心，图的右边呢可以看到一片浅山，是原住民在追逐野鹿。可是这样的景象，我们在荷兰人自己画的图里面还没看过。我一直到1629年，荷兰人的那个地图上面才看到我们采新发木的地方。1643年，在热兰遮城日志里面呢，我们看到有哈赫纳尔森林的这个字样。哈赫纳尔森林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海牙人的森林。那但是我们也只看到字面而已。图面的话呢，我们要一直到1652年，科尼留斯·布洛克霍伊他所画的一张图，叫《大原及其附近地区海图》。原始的森林呢，大概在相当于现在的大同地下道跟虎连路这一带，然后再往南边走，这个最宽的地方呢，有700公尺，相当于现在的台南机场。你曾经寻找我吗？在历史，在卫星照片，在你心里，寻找一座森林。竹溪穿越的这一片哈赫纳尔森林，应该就是台南的宝贝。谢谢台南市政府有透过用公共工程的生态检核机制，然后有接受我们在台南的几个 NGO 团体的伙伴团体，提供这样的建议。像这一次竹溪2期的工程，我觉得它很棒的，就是说，第一个花了很多的成本跟时间，就把既有的这些森林里面大部分绝大多数，当然没有办法以100%，那至少把绝大多数这些垃圾跟建筑废弃物清理掉，也把竹溪做了一个稍微小小的整理，那把坡脚都有做一个保护，但是并没有使用太多的水泥工程进来改变它。
第二个我觉得是最不错的，这个在其他县市几乎我们很难看得到。那至少把哈赫纳尔森林跟竹溪这个450公尺这个区段有很棒的把它做完整的保留下来，并没有太大的去干扰跟改变它。未来应该是可以找更多市民、更多有兴趣参与的民众，大家可以一起来努力，然后让延伸的系统回来。这样的话，哈赫纳尔森林的森林系统涵盖这一段的竹溪，其实整个系统它就会整个复合式的就共同的会比较好的方式存在这里。闲置的空间，我们把它设置成一个净化沉沙池。那净化沉沙池的功能呢？我们前2池为沉淀池，那我们有从竹溪的河道那抽取少量处理前后的一个综合水到我们的前2池的沉淀池里面进行沉淀。那进行沉淀后的水呢，再流入后面4池，后面4池净化水里面有种植一些柳叶、水蓑衣。还有红蜡寮，还有睡莲等一些水生植物，可以来进行净化的一个初步功能。净化后的水呢，我们会让它流入到我们这个7流型栖地的小渠道里。它小渠道里面也是有种植一些平水湿生的植物，那也是可以除了一个净水的功能外，也可以达到生物多样性的效能。经过那个层层净化的水呢，最后让它流入我们的一个志洪湿地里面。竹溪哈格纳尔森林这一段是我们在谈竹溪流域跟台南市这个城市发展上面很好的一个地方。进到这个地方之后，因为以前是竹林，然后现在也很多次生林的一些演替植物出现。那我们在讲说台湾低海拔原生植物的一些植物像，尤其在台南，尤其台南，像我们现在看到血桐啊、构树啊，这些都是这里非常普遍的树种。那对于学校老师或者一些社团来讲，这里就会是蛮好的一些上课地点。我们说植物课，或者说昆虫课，或者说这个区域，一直到月线桥那里作为赏鸟，所以其实它有保有比较人工的、休闲的，跟比较自然环境教育使用的场地，那样这个其实是蛮好的一件事情。你曾经寻找我吗？寻找一座森林，
不是为了狩猎，不是为了砍伐，不是在追逐和计算中累积人生的战果。我想给予的不是这些。如果你找到我，请试着了解我的包容与无情，脆弱与任性，那么我将回应你无比的温柔。来吧，走进我，让溪流荡漾的波纹，让林间洒落的光影，让拂过草丛的风，告诉你我的故事。